个好用的工具啊，不要广告就要付钱啊。做好的3D 立体的卡片，祝福母亲节快乐。然后档案存在哪里呀？影片在这里也看到了，但是存在哪里呢？从那个档案管理那边看影片。对，从档案管理那边看影片。不想广告要花钱的。都做得这么美啊！还有做成这个造型啊，做成奇怪造型啊，自然就是美啊！要有道最好。可以下载啊。有这么多可以下载啊。万本选择，万本选择，有自然的，有那个创作的，有风景的，有人物的，有动物的，艺术创作的。自然就是美。包头巾的是印尼的吧？伊斯兰教的印尼的吧？做得很美呢。换本这么多种。
也有豆豆先生的呢，很有创意，能够想出这么多，真不简单啊！哦，内容这么丰富哦，这么多哦，都可以下载范本的选择啊，免费模板哦，这么多免费模板哦，好用心哦，创作这么多，像邮票型啊，艺术画框啊。大自然美景，内容很丰富。这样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我做得很漂亮啊，很美很美。很用心呢，创作了这么多，很优秀，很优秀。内容丰富啊，情侣的、大自然的、小朋友的、创意的、大自然美景的。
哦，怎么有办法设计的这么厉害啊？有办法设计的这个样子。那这是游戏软体。哎呀，要看了广告才取得了这个模板呢。要看了广告才能够取得这个模板。还可以这样磨呢，你看还可以这样磨呢，调整位置哎。还可以这样磨，调整位置。好嘞，好嘞。哦，还可以选呢，相片组合嘞，好棒哦！看 JPG 的呢，哇，相片可以组合，好厉害哦！好棒，好厉害。有广告哎哈。保存成功哎！还有个作品可以分享，作品可以赚取那个点数哦。还可以分享作品，好有创意啊！
嗯。